别这样子，你来试一下呗。哦，怎么像？好，对 ，OK。实木床异响呢，可以说是非常常见的。这位租客才住进来2、3天，就发现这个床异响的特别厉害，非常影响他的睡眠质量。那房东小姐姐呢，也是非常负责任的，联系到我，让我上门帮忙看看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。这个床呢，总共有2个异响的原因，一个是床头和床边的连接松掉了，另外一个就是床板跟床边挨着太近，那人压上去的时候，这个床板跟床边木头与木头之间就相互摩擦，产生了非常尖锐的声音。那找到了问题的原因，再要处理的话，就变得简单了很多。用咱们的防滑静音脚垫，将床板和床边相互能够接触得到、挨着到的地方全部粘一个，防止它们之间硬对硬摩擦产生异响。其实这种垫子呢，能解决大部分的异响问题，但是像视频中的这个床呢，对于老师傅来说，应该都知道是什么原因吧。所以说我们能解决的只是把各个部位的地方呢，该贴垫子贴垫子，该加固的加固。那么生产用料产生的问题呢，作为维修师傅确实没办法彻底解决。最后把床垫放上去，来看看最终的调试效果吧。别这样子，你来试一下呗。